我们今天来讲那个根本就没有活细胞的化妆品哦。这个活细胞化妆品比那个干细胞化妆品还久还老哦。那在早期，在民国80年左右哦，到80年到90年之间呢哦，那时候呢最流行的就是好像把这个活细胞化妆品当成是最高科技哦。其实从来就没有过活细胞化妆品，因为活细胞不可能添加到化妆品里面去，添加上去的话一定会发臭。一定很臭气的哈，因为它没有那个营养，没有代谢的话哈，它一定会坏掉哈。那到底呢？那个活细胞以前所谓的活细胞化妆品到底在讲什么东西哦？其实以前的早期的那个活细胞化妆品呢哈，在讲就是说，它把那个什么，把那个动物的组织，因为外国人他不吃内脏，那内脏他不吃的时候，他就把他的那个大脑啦、血管啦，哈，和那个什么血清啊、胸腺啊。心脏啊、胎盘啊这些东西呢，拿来，当做那个把它萃取出来，把它有效成分萃取出来，来当做那个化妆品来添加到化妆品的成分，把它添加到化妆品里面去哦。这是它所谓的一个动物性的脂质萃取哈。那这个比较准确的说法，应该是动物的器官萃取哈，而不叫做活细胞哈。那所谓的活细胞，大概就是说，它到后期活细胞到后期发展的时候，有一些植物，有一些动物的细胞，它的萃取的那个技术比较精进一点哦，所以说它所萃取出来的成分呢，会保留比较多的一些矿物盐哈，比较多的那个蛋白质、氨基酸哦，这些东西会保留比较多一点哈，然后呢，甚至还保留一些酵素哈。他们把这些酵素哈，因为酵素很容易就坏掉，所以说他们要做冷冻的方式呢，把它冷冻起来，把那个酵素的活性呢急速的冻结起来哈，让它呢那个什么不会再继续活化哦，它呢可以那个保存比较久一点哈，而且它的那个有酵素的加一些酵素作用在里面，它会效果会比较好一点。那但是呢，这个酵素的活性呢，它保持的时间还是有一定哦，一般的话呢，6个月它就挂了哈，所以说大家也不用把那个动物的干细胞呢，那个活细胞呢，看着多么伟大哈。一般如果你长期的使用皮肤的时候呢，你使用一般的脂质萃取就可以了哈。那在那个世界的那个化妆品协会呢，他们的一个定义呢，所谓的活细胞呢，这个他们的定义上也是属于那个细胞的器官就是动物的器官的萃取液。它也不叫做活细胞哈，没有叫做活细胞哈，所以说这个呢，提供给大家的那个一个意见哈。那但是活细胞我们在使用上也会非常不方便，因为它必须要冷冻萃取，而且萃取出来的它必须要冷冻保存，而且它萃取出来的东西呢，在半年内它就必须要用完，如果没有用完的话呢，它就会很容易就是会过期，就是会变成那个保存期限超过保存期限就是哈。那我们一般的话呢，就是你从制造出来以后到运送到市场上去的话，一般呢最少都要一两个月哈，所以说并不太适合用来做一个比较长期的那种销售哦。那所以说一般呢，世界上的一个大厂呢，没有人在用这种动物的干细胞哈，没有人在用这种活细胞哈，一般也都是使用一般的组织萃取液来做，因为组织萃取液的话呢，它保存期要比较长。那即使你用那个组织萃取液，我也要提醒大家一件事情哦，这个是我以前我在民国80年的时候，80几年的时候，在拿到那个国外的那个化妆品的时候呢，尤其是这种组织萃取液的化妆品的时候，他们都会有一个警示的一个语言哦，就是说，请大家呢，就是请那个使用者呢，在使用1盒之后，或者使用3个月之后，必须要再停3个月才继续使用哦。那最近呢，最近几年我并没有看到这一行警语的哈。那为什么我也不太清楚哈，我也不太清楚为什么哈。那但是我希望大家在用这种动物性的一个细胞萃取液的时候，也请大家留意一点哈，自己的身体状况有没有因此而改变。他说，最主要是你现在使用的时候，你的 MC 的那个状况有没有改变哈。
如果 MC 的状况有改变的话，请大家要小心的使用哈，该停就停哈，停3个月再使用3个月哈，这样是会比较安全一点，甚至用3个月停半年以后再使用新款，我认为是这样是一个比较安全的化妆品的使用方式哦。谢谢。